烧茄子呀，人人都爱吃。你知道在家怎样做，简单入味又好吃吗？首先准备这种紫茄子，清洗干净，滚刀切成块。再准备点大蒜、香葱切成末，碗中放入切好的蒜末，加入蚝油、酱油、少许的米醋，加入适量的老抽，放入盐、鸡精、白糖，加入水淀粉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放入擀好刀的茄子，小火给它煎熟。最后啊，咱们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快速的给它翻匀。出锅撒点迷你的小葱花，茄子像老弟这样做，三碗米饭不够吃。如果你也喜欢家常菜，给老弟留个爱心再走吧。